百洁布中间剪一刀，瞬间解决困扰大家的一个难题，方便又实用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美食采味。百洁布是我们厨房里很普通的一种小物件，百洁布质感比较柔软，清洁餐具时不但能够擦得干净，而且还不会损坏掉餐具。但是百洁布除了平时的这个作用之外，其实它还有其他的作用哦。估计有一些朋友一直都没有使用过。下面一起来看看吧。准备一块百洁布，我们先将其简单的改造一下。用美工刀把百洁布每隔1厘米左右切一刀，注意不要剪断百洁布，就像这样就好。然后我们就可以用它来清洁窗台啦。窗户凹槽部分时间长了就会堆积很多的灰尘，擦拭窗台我们首先想到的就是用水，又厚又多的污渍，用水擦不仅费时，而且还很费劲。用抹布擦也只能清理一部分，像是角角落落的地方就很难清理干净了。买清理器又得花钱，用改造好的百洁布擦拭，百洁布和窗槽正好吻合，然后用卡进窗槽的百洁布来回擦拭凹槽有灰尘的地方。一会儿窗槽就变干净了。百洁布有很好的清污能力，而且海绵的吸附性可以把窗台上的灰尘全部都吸附干净。简单擦一擦，原本附着在上面的灰尘轻松就被擦干净了，效果十分不错。妙用2，用百洁布洗碗，这相信大家都会。清洁碗碟很方便，但是大家都有个习惯，用了过后就随手搭在一边。这时洗碗台不仅容易积水，时间长了里面就容易滋生细菌，尤其是厚实的百洁布还不容易干，更是制造了细菌繁殖的温床。那么我们就可以将其简单的改造一下。我们先在百洁布的一边中间的位置剪出一个凹槽，就这样小小的一个位置就好。这样我们就用来清洗碗盘的时候就会更加的方便。凹槽的位置可以刚刚好卡在碗盘的边缘，这样百洁布和碗盘的贴合面就更多，一下就能洗2个面，就能将碗盘清洁得更加干净，省时还省力。另外，百洁布的吸水性非常的好，我们每次使用完之后就会用手挤压到里面的一部分水分，但是百洁布里面还是会有水分的。我们将它平着放置的话，水分流失的就比较慢，有水分百洁布就容易滋生细菌。那我们就可以将这个凹槽部分卡在水龙头或者是洗碗池的中间，沥水收纳2不误，非常的方便哦。而且我们还可以利用百洁布上面的凹槽来清洁水龙头，简单擦拭几下就可以把水管擦拭干净了。因为百洁布上面的凹槽有3个接触面，这样我们在清洁水管的时候就会更加的方便，水龙头再也不会因为有水垢而变得肮脏不堪了。妙用3，我们拿块干净的百洁布，然后准备一瓶白醋，在百洁布上面倒点白醋。白醋具有杀菌除异味的作用，由于百洁布具有很好的吸水性，这样操作百洁布可以保留住白醋。然后我们就可以将其放入冰箱内，这样就可以很好的去除冰箱里面的异味了。冰箱可以容纳家里很多的东西，尤其是冷藏区，瓜果蔬菜、蔬菜剩饭，还有一些酸奶各种饮料的，各种零食等等，太多东西了，因此就会出现细菌的交叉感染，而且还会出现串味的情况。将带有白醋的海绵放进冰箱里面，就可以去除冰箱里面的异味，更是因为白醋里面含有醋酸，消毒又杀菌，不断的释放出来，就可以吸附冰箱里面的异味，去除冰箱里面的异味，这样冰箱干净又整洁，没有任何的细菌。妙用4，这里同样需要把百洁布简单改造一下，用小刀将其切成小块，不过底部不要切断。由于海绵比较柔软，会随意滑动，所以操作过程要小心一点。
就切成这样就好。切好呢，我们再拿双筷子，先将筷子呢放在百洁布上，然后呢用百洁布将筷子缠绕起来，裹紧实一些，把筷子夹紧。接下来再找来2根橡皮筋，将筷子和百洁布牢牢地固定在一起。这样呢就改造完成了，变成了一个杯刷。平时我们喝茶、喝果汁、喝红酒的杯子都需要清洗，要是一些深杯口的杯子，清洗起来呢就很麻烦，边缘能够清洗，杯子的底部总是清洗不到。这个时候就可以用上我们改造好的杯刷啦，我们用它来清洁杯子就轻松很多了。现在天气越来越寒冷，保温杯呢也陆陆续续用起来了。那用这个杯刷，就是保温杯的每个角落呢也都可以清洗到哦，不仅清洗得干净，还很省力。杯子底部腾腾亮。妙用5，首先呢，我们用剪刀呢在百洁布的侧面呢开出一个小口，口子深度呢大概到百洁布中间的位置，那百洁布呢就有一个收纳袋了。家里的香皂、肥皂用久了之后，越洗越小，就变成了肥皂头。因为肥皂头太小，拿的时候呢就会很不方便，所以呢很多人就会把肥皂头呢丢掉。那我们不妨将其塞入到百洁布中试试。这样呢，它就是一个自带清洁剂的清洁刷啦。平时我们就把这块百洁布放在洗碗池的边上，百洁布上面这一层呢很软的海绵材质，我们就可以利用这一层来擦手、洗手。那么一块小小的肥皂头就被我们完全的利用起来了，再也不会被浪费掉了。看看，泡沫十分丰富，用来洗手太方便了。不仅如此，我们还可以用来清洁洗脸池。每个家庭呢都会有洗脸盆，洗脸、洗头、洗衣服真的很方便。但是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表面呢就会有很多黄色和黑色的污渍，真的很不舒服。还有水龙头特别容易生成水垢，平时又没有特别好的清理方法。那肥皂头与百洁布结合，就能使清洁的过程变得简单许多，甚至能达到事半功倍的效果。擦拭完之后再拿清水刷洗干净就行了，洗脸盆就变得非常的干净了。百洁布用好以后呢，我们将其搭在洗脸池边上就好啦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你那里有更好的建议，欢迎评论区留言，随心进行分享。同时也希望大家能够多多点赞、转发，使更多的人能够关注到这些实时动态。语文方便，语句方便，期待和您再度相逢，一同探寻更多的社会真相。我是瑶瑶，那么我们下期再见。